们更新了吗？我更新了呀，这个版本音效全变了，难受死我了。我玩跑酷的这个声音沙沙的，就像吹麦克风似的。我吃东西的时候，它磨牙就算了，还一直打嗝。让我不明白的是，为什么玩联机地图，其他人打嗝的声音我都能听得到，开箱的声音怎么跟弹簧似的呢？再来听听弹簧的声音，这怕不是要给弹坏了吧？拉嘎的声音我觉得也不好听呀，放玻璃就像要凿碎了一样。放石头的声音更重了一点，这砍木的声音我也形容不出来了。我这只是一小部分音效，还有很多音效我没有试，大家可以自行试一下。我觉得把这个音效改了，还不如不改呢，还是以前的声音更舒服一点。这个声音听起来太奇怪了，我不喜欢，能不能改回来呀？